今天全场的消费我买单了啊！大哥，你要包场嗦？你是老板吗？对啊。是这样的，今天这顿火锅呀，我不想给钱了。啥子啊？不给钱？对呀，就是不想给钱了。你又想装逼又想吃么嗦？啥子意思？哎，不是，老板，你先别激动啊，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就是我想跟你来一个等价交换。哪个交换嘛？怎么交换啊？我看你这里平时也在卖鱼，对吧？刚才我吃的那个麻辣鱼片味道非常好，因为我们的鱼都很新鲜。对，我是一个职业加专业的钓鱼佬，就是我想拿我钓的鱼跟你换这顿火锅，你看可以吧？你啥子鱼有那个值钱？都是很名贵的，你看嘛，这个是我的账号，没有骗你，老板。你看我们这里都粉丝还多哎。对啊，你看我这里都在拍着视频记录的，啊，要不要听我试不试哈？看他那么多粉丝，看这个钓起我们会试啊，钓的嘛，试一下嘛，试一下是吧？哎，就是我还没说完，就是我去钓鱼啊，还要做啥子？就是我去钓鱼嘛，我也一般都要交钓费嘛，要不你给我出一半，也不说让你全部出，一半是多少钱嘛？一半200块。钓啥子鱼那么多贵？一般都是200，就是很名贵的鱼种，远超这顿饭的价值，就是钓回来至少都要值个1000多块钱。不是嘛？这嘛，他200块钱的啊，我也不可能骗你嘛，对吧？来嘛，试一下嘛，试一下是吧？哎，OK，收到先生啊。大哥要来哟，你不来噻，我们要到处去说你吃么货哟。哎，怎么可能呢？是吧？你放心啊，冬天钓翘嘴，饵料一定要足够新。今天我们用原味的，先把这个泡泡球给它泡上，加1瓢的水，让它泡一会儿。球泡好了，面就给它搞进去。2号2盖，4号3盖，果园给它来3盖。翘嘴不光喜欢吃腥，对这种水果味的也是比较感兴趣的啊。OK， 给你打个卡，老板开始上班了。看看我们今天能不能用有限的预算钓出无限的可能啊！开始。杆子今天用了一只7.5米的2代轻量打鼓，它这里面的翘嘴个体都是4、5斤的，限制我们用个4+3。钓法就是半飞签打行程。什么叫半飞签打行程啊？就是把铅皮推到钩子和浮漂的中间，这样让饵料下沉的速度更慢，摆幅更大。翘嘴它就会认为这是活动的东西，它就会去攻击它。还是一样，先把频率搞起来，抽它个几十竿，我们再钓鱼。哎，来了！我勒个嘚儿！这条相当亏。哎呦，啥子东西哦？我的个乖！原汤大口鲢啊！它这里面的那个原汤大口鲢，我这个好东西哦！快抄啊！这个值钱哦，这个。我勒个嘚儿，这个是好东西啊！哎，小伙子。别大爷，你那个连都没联系都在钓鱼呢？没，我来的时候我没看见你啊，大爷。你没看见我们的上面牌子上有电话噻，那电话要联系噻。哦，没事，我现在交一样的嘛。那你交嘛，600块钱4个小时。你这样吧，大爷，我钓不了那么久，我交一半行不行？300块钱，我钓2个小时。不对，就2个小时嘛，你看2个小时，而且至少就要400块钱。那为什么要我还要多交100呢？年轻人，你都不要跟我们老年计较了。我都看到你钓了2个了。啊，那行吧，400就400嘛。哎，这条可以啊，值2盘牛肉啊，你看一下。利息收款400元。好，行，哎，那我就钓了啊。哎，来了！我勒个嘚儿！这冬天只要找对方法，钓点这个翘嘴的，那还不是 so easy？ 这一条都大几十喽！这个大银刀翘嘴，2斤多，3斤还是差点，还有更大的。老板你等着啊，一盘毛肚都喂了。现在这个太阳也出来了，温度也起来了，我们直接把水深调到1节竿啊，直接搂浮。刚才是行程较低，因为翘嘴它本身就是中上层的鱼类，温度高了之后它起伏会起得特别高，这样的话钓得更多一点啊。哎呦，看温度起来了，这鱼都在漂上打水花了，今天要吃皮哦。来了啊！来，就是这种小动作我就打你。
这啥子哦？我勒个墩儿！我勒个墩儿！荷花鲤哦，这个可不是普通的鲤鱼啊，它这里面的鱼啊，正儿八经是没有喂过饲料的啊。以前这里是一个老水库，这个鱼跟野生鱼其实没什么区别了。这条，哎呀，今天品种搞得有点多哟，这个，哎呀，这又搞一个大荷花鲤，这个是真的好漂亮，这鲤鱼的皮毛，你看这个尾巴，看这个身形，这个就是标准的荷花鲤啊。这个鱼真的是很难得哦。今天可以啊，又是米鞘，又是大口鲢，又是荷花鲤的。老板，你请我吃的这顿火锅，你不亏啊，你赚了呀。哎，小伙子，来，大爷，你觉得我们那些老头儿好欺负吗？你怎么这样说呢，大爷？你等我来了好多会儿了啊，抵到我们的老头儿盘，你说我们老头儿好欺负嗦？哎，大爷，我是觉得你这里的鱼品质好嘛，然后我来照顾你生意，怎么是欺负你呢？你怎么这样说呢？好，你下回不要来了，我把你拉黑了，不要来了。我不需要你照顾生意，拉黑了。哎，不来就不来，有什么大不了的嘛？来了，来了！这条相当可以，这条要是翘嘴的话，应该大得很。我看见了，大黑影，我勒个嘚儿！这条应该是个亚米了，亚米，两个钩都打到了，我勒个嘚儿！亚米，4斤左右。来了啊！来，吃，来了！这个可得了，这窝子里面不知道有多少鱼啊！这条可以啊，这条应该又是米鞘。起来！哦呦，这个大影子，你看，这不小，这条不小啊！我说的啊，米鞘，来，让我 ，OK， 这条又可以啊，又是一条3、4斤的大米鞘。小伙子，时间到了。时间到了啊，大爷。那时间到了就不钓了嘛，不钓了。你看我今天还可以，品种都搞了好多，哎呦，而且都是些名贵一种哎。品种再多，你今天一条也拿不走。我为什么啊，大爷？你以为我不晓得嗦？啊我看到你视频的，你到处拿些鱼去吃抹活。我别整天你把我的鱼拿去吃抹活啊！大爷，你别管我拿干什么，对不对？你这里平时就是渔获自由，以前都可以带走，你今天怎么不让我带走呢？啊，那今天开始不行了。那你这个规矩是这样的呀，大爷，你都可以带走啊。那个今天那个鱼必须回我，规矩改了。那不行，那我今天那个还有话好好商量嘛，大爷，我这个鱼真要。那不得行，等一会儿你过来算账。我们把鱼放了，过来算账。还想吃我的抹活了？那不得。